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我干杯。我是小蔡。哦，我们刚从家乐福买菜回来。最近好像很累。对啊，各位有看到我们今天买一些东西哈。家乐福的。对，然后我们去家乐福，我们发现一些东西有很多优惠的商品啊，其实有的比美式卖场还要便宜。在我们开始讲之前哈，先让我们吃个东西。耶！因为现在我想要先吃烤鸡的。下午。快要四点了，我们中午还没有吃。对，请允许我们放肆一下三秒。嗯，我们很快三秒就回来了。各位，先让我们吃这只鸡吧。哦，你看它这个鸡胸肉有汁哎，不会干涩。哦，哎，不错，好吃。嗯，好吃的，就有鸡皮，有鸡汁，鸡胸肉的整个都有。对啊，水分。嗯，那我好惊讶。跟大家分享哈，就是我们今天买的一些东西真的是好便宜哦。而且啊，你知道吗？我们跟店员在那边聊天的时候，我发现一些省钱秘密。省钱秘密。对。那我们先一个一个跟大家分享。第一个哈，首先，我们有买这个哈，花莲馅饼哈。奶油酥条。对，奶油酥条。现在网路再买的话哈。大概也都要129到130。它这个在现场可以买得到，我觉得还蛮方便。有时候你网路买的话，它还不一定有货，而且还比较贵。对。然后再来就是你要抽运费。对，它抽运费。对啊。它要省钱秘密，我待会再跟你们说。第二个，我买的是牛腱肉，小包装的哦，各位。嗯。你知道吗？我们买这个这样。它139元一公斤是390元而已。嗯，我不用一次买那个很大包，你知道吗？我只要买这样一包，39块。一百公斤啊，不是啊，而且哇，那一包39，它是一百克39啦，一公斤390块，真的是也很便宜，真的很便宜耶。第三个，我们买了五花肉片，好，它现在特价出清啦。原来是108块嘛，那特价出清76块。那实际上我们今天是16号，但是它到期日是18号，肉还看起来很新鲜。嗯，对。我觉得它这个是因为它这种包装的话，我们买哈，放在冰箱的话，它也比较好，就是堆叠。哦，对，这比较好堆叠。对，然后再加上就是它的优惠，不是说，我已经。到期了才优惠，但是还有2天。对，所以我觉得这个还蛮不错的，还蛮不错的。对啊，而且是这样的真空包装哦。嗯，我们自己在买的时候，你可以挑选你比较习惯性保存的。对。对，我们今天买到这个，觉得真的是超便宜的。对啊。然后还有这个牡蛎蔬菜，一包15块钱，我们就买了2包，煮面煮粥很好用，真的很好用。我超爱小白菜的。嗯。牡蛎的哦。15块，你是小白菜哥。对，还有这个是小蔡买的。嗯，这个是我买的。这种菜瓜布啊，它是比较柔软，然后可以洗盘子、杯子，比较不会刮伤。这个是买一件送一件哦。对。两个。啊，98块的样子。嗯，所以它里面2包有10片，那这样一片就不到10块钱，真的超划算的。这个好洗，对。然后各位 ，local 的。1+1超值组，小蔡看到这个马上说：“我天啊，好便宜哦，一定要买！一定要买！这个是大的哦，嗯，这个是大的哦，不是小的哦。你这个是1公升的吧？然后圆的是870ml 的，这个是870ml 的。对啊，一般家庭也就是最常会用到的尺寸。对，所以我觉得这尺寸真的非常棒。而且它这个哈是耐热玻璃的，你可以放进烤箱微波都可以用的那种。对。”不是那种便宜的那种 ，Local 大家知道哈，在有在用这个保鲜盒，大家就知道 Local 的东西是最好的。嗯，各位，你知道它这两个卖多少钱吗？399块钱哈。所以小蔡看到这个价格的时候，他蛮敏感的，说：“我靠！”小蔡没有说靠，靠是我讲的、啊，怎么会那么便宜？我特别跟大家分享这个腊肠，干肠腊肠，其实它。是因为年节我才会买，不然这一类的食品，它的添加物亚硝酸防腐剂是会有的啦，是会有的。但是偶尔吃一下还 OK 啦。各位，你知道为什么我们会去找这个吗？你们还记不记得我们上次有开家乐福年菜？嗯，有一道
我们两个同时觉得是很好吃的辣味米糕。嗯，这腊肠就是那一家辣味米糕上面的腊肠，上面的腊肠那个真的很好吃。各位，如果你没有看那个年菜的部分，你可以去看一下。嗯，这我们也是在家乐福就买到了。对，在家乐福买得到。那你刚刚一直强调了什么很优惠的？很优惠的，各位，大家以为都是只有这样的价格吗？No。大家看一下哈，有看到？有。消费满2000哈，享9折，不定时会一直推出会员专属的。这个肉1公斤390块，再打9折。351块吗？对。好便宜哦。还有这个 Lok 399了，算400好了，再9折。再算400好了，再9折。360。这个再9折。270。这个再9折。我算不出来。这个再9折。哎，折了再折哎，而且他们还有一些就是买年菜，还有一些特别的活动哈。嗯，我有拿到折价券。对，还有在送折价券。嗯，那个活动跟这个是没有重叠。嘿，那个还是会再送。还是会再送。对。而且我觉得它的现金折价券很好，就是它买的时候是不限金额、不限商品，对，通通都可以用的，等同于现金可以使用。家乐福还有联名卡优惠，而且它的联名卡哈很优惠哦。嗯，不是只有这样而已，他们平常还有一些什么抽奖、万元活动，超好的。对，都会满888就有抽奖。对啊，满888就有抽奖了，各位。他的那个联名卡、啊，礼拜一、礼拜二、礼拜三、礼拜四都有活动。嗯，像他礼拜一的话，有一个什么午茶好时光，就是玉山家乐福的 iCash 联名卡，消费满999以上，他就有赠送85°C 的下午茶一份。嗯，然后礼拜二全部的生鲜商品不用太多，399，特定商品他会加1元就可以加购。这是佛心。各位听到这里，你要不要先订阅一下？因为我们很认真的收集资料。对，我们很认真的收集资料，跟大家分享，真的超优惠。我们去各大卖场买东西，我们发现优惠，我们都会跟你们讲，跟你们分享。这个时候大家就要按订阅，再按小铃铛，叮当叮当，然后再分享出去了。对对对对。好，礼拜三它还有什么？家乐福品牌日。哎，对，家乐福品牌日。它只要是底下这些自有商品，通通都想。对，它下面一整排的自有商品就是单笔满399，不用很多，只要满399。门槛真的很低、欸。门槛超低了，而且是想8折优惠。哎、欸，这间家乐福今嘛是安怎？我不会讲哎、欸，我跟那个店员这样聊一聊，发现天哪、啊，太可怕了，它的优惠真的是太可怕了。然后礼拜四也有，哎、欸，乐活有机日。哦，买有机啊，还有这个什么 OLO， 英文好的大家自己看哈。反正就是有机商品，对，它就是那一个专区。对，那个专区一样，单笔满399以上就享8折优惠。其实你知道吗？我在逛的时候，我有发现它有一些商品就是跟美式卖场有。一样有品牌重叠的，对，但是这样比较起来，它如果满2000又9折的话，它其实是价格更优惠。对，它其实是价格更优惠。对，这些联名卡你都不用再说了，嗯，先联名卡你都放到一边，光是这样就比它还优惠了。对，所以因为像我们还有看到一个，好像是在美式卖场看到的是那个保温瓶，对，保温瓶，在家乐福我们看到的是849。那美式卖场是819，好像是美式卖场比较便宜。嗯、但实际上你看，它再打个9折，谁便宜？它已经700多了。对，而且最主要是我们也不用说，就是因为我们可能离卖场美式卖场比较远嘛，就是开车去会比较远。对。但是家乐福就是我真的觉得超方便，我都买起来的高。对，其实因为它的店哈，它的店。大家家里分店很多，都在市区，对，都在市区。大家家里附近应该都有家乐福。好像我们去美式卖场，我们都一定要有会员，每年我们都要缴会费啊。那买的量要很大，实际上会比较不方便，除非像我们家有冷冻柜。冷冻柜，对。好，
那天有网友就马上发现说，你们家一定有冷冻柜。对啊，一定要有啊。然后这边也给大家看一下，就是我就是买了年菜送的折价券，我是送了现金的折价券。对，我就觉得啊，好开心哦。我觉得各位，我们在一样在平常在消费哈，其实真的要注意一些资讯，跟店员聊天哈，你会发现，因为店员他们本身都在里面工作，他们知道很多的一些可能。他们店里面有什么优惠还是什么？还是什么主力商品？还有什么特别他们会买的？他们觉得他们自己知道说，哦，这个东西很好，这个很便宜。对。我们今天让小蔡马上也去办了一张联名卡。我这次办的卡就是它有三个礼物可以选。对。有行李箱，然后还有那个吸尘器，直立式的吸尘器，然后还有一个是礼券，就是三种你可以任选。对，我觉得还不错。对，有时间自己要研究一下，你也可以去上他的那个官网。我们回来刚刚也去官网爬了一下，他们优惠全部都写在上面，非常的清楚。对。今天分享就到这里了。好，记得订阅我们频道。有什么优惠的，还是我们日常生活分享的一些好康的，我们都会在频道里面跟大家分享。会不定期的一直更新分享。对。好，那今天就到这里了，拜拜。拜拜，下次见了。下次见了。走，我们煮东西来吃吧。煮肉啊。煮肉。我把它全部腌，然后把它烧烤之后，把它用成那个铺在白饭上面，变成屯大学的猪肉冻饭。哦，日本屯大学猪肉冻饭，太棒了。拜拜。